失眠，誰捨得改變？為何未及時地出生在1874？如何承受這好奇？你有沒有愛我的準備？陈奕迅专辑歌曲热度大排名。明明並非夏季，但我竟會覺得熱。呼吸到南美的暑氣，閒談被關掉了，伴奏只有那煙味。聽風扇轉得多詭秘，句句我愛你，布滿青苔，別擁抱，難得要死。遊玩時開心一點，不必掛念我，來好好給我活着，就似最初，仍然在呼吸都應該要慶賀。如果想哭可試試對嘉賓滿座，說個笑話。紀念我，情人如若很好奇，要有被我嚇怕的準備。試問誰可潔白無比？如何承受這好奇？你有沒有愛我的準備？若你喜歡怪人，其實我很美。我想哭不敢哭，難道這種相處不像我們夢寐以求的幸福？走下去這一步是寬容是痛苦，我想哭怎麼哭？完成愛情旅途，談天說地是最理想的出路。談音樂，談事實，不說愛。若無其事，原來是最狠的報復。若無其事，原來是最狠的報復。管他頭痛不頭痛，有人這樣努力，我就覺得光榮。我的頭痛不再痛，每個生存就要出口。苦痛說了沒人懂，愛人沒有用，我一樣很有用。我想什麼沒人懂，沒有人可送，總有人沒感動。不具名的演員，不管有沒有觀眾，傻傻弄。讓我走得好或慢，終有一天陪着我腐爛。可你的背包對我沉重的審判，借的東西為什麼不還？情人若寂寥地出生在1874，剛剛早100年一個世紀，是否終身都這樣頑強地等，雨季會降臨赤地？為何未及時地出生在1874？
邂逅你，看守你，一起老死，或不可相約在和平地方，也與你暢遊戰地，為何未及時地出生在1874，挽着你的手臂徹夜逃避，漫天烽火失散在同年代中，仍可同生共死。在你的唱機放低唱片是我，全是暗中一起分享過首歌，從你的套房帶走被單是我，你睡過的至少我都從你工作間帶走廢紙是我，照着你的筆跡寫封信給我，在你抽屜中放低戒指是我，你就算知也不會想是我。閉起雙眼我最掛念誰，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，感激車站裏尚有月台曾讓我們滿足到落淚，擁不擁有也會記住誰，快不快樂有天總過去，愛若為了永不失去，誰勉強娛樂過誰，愛若難以放進手裏，何不將這雙手放進心裏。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，床褥都改變，如果有幸會面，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，惶惑地等待你出現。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，誰捨得改變，離開你60年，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，臨別亦聽得到你講再見。在有生的瞬間能遇到你，竟花光所有運氣，到這日才發現曾呼吸過空氣。